级汽车。拯救恐龙。全都检查好了。雷克警长，现场情况如何？一切正常，卫星随时可以发射。好，开始倒计时，5、4、3、2、1，发射！时空热线正式开通，现在全宇宙的朋友都能联络到我们，那我们就能帮助更多的人啦。没错。这么快就有新任务了？等等，这难道是恐龙？我们遇到了火山爆发！不好，恐龙们遇到了危险！紧急召唤超级汽车！警车雷克，消防车高迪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，超级汽车变身。今天的惊喜道具是防护铠甲。时空跑道开启，它能让超级汽车直接抵达目的地。哦，这太酷了！超级汽车出动。这里的火势好大呀！幸好我们有防护铠甲。天哪，快看，火山正在喷发。大家快跑呀，火山爆发啦。可怕的火山喷出大火球，燃烧的丹尼射大水泡，火苗熄灭了。一龙见龙，三条龙，蛟龙万龙，霸王龙。一个都别少！不好，前面有岩浆。怎么办？我们往高处跑。开雷大寻找，恐龙跟我跑。发射大水泡，火苗熄灭了。正在燃烧，温度高高高，恐龙快点跑，加速跑跑跑，到达山顶了，我们终于安全了。恐龙朋友们，你们都还好吗？我们都没事。超级汽车，你们可真棒。不客气，当你们需要帮助时，请随时召唤超级汽车。